世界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很多事情呢都已经改变了，而且呢，美国想重返荣耀，那个已经是不可能的事情，美国再也回不去了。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重观四海。美西方国家有如惊弓之鸟。现在美国军方呢禁止使用大陆生产的大蒜，真的不晓得大蒜得罪了美国人什么？美国人提出的理由是这个大蒜的种植环境可能受到污染，因为他们说大陆的大蒜生产可能使用人体的粪便在不卫生的环境下生产的大蒜。那请问从农业时代开始不就是这么种植的吗？现在美国人还讲究卫生，其实说穿了美国人现在对大陆就是有如惊弓之鸟，任何可以拿来反击大陆的只要牵涉到这个大陆制造，通通先扣一顶红帽子。殊不知这么一扣下来这个美国的无人机无法生产然后呢，美国的 F-35洛克希德马丁公司至今已经没有交出任何的一架飞机因为他们需要的是大陆的稀土。然后这个时候呢，美国人就不讲生产稀土产生的这些废料高污染对环境的迫害，他们就绝口不提因为稀土呢对美国人来讲呢是非常重要的。还有所谓飞机这个发动机的这个涡轮叶片现在叶片不提供，美国很多高端战机的发动机呢也限于停产，这些美国人都不讲结果呢去挑一些鸡毛蒜皮的事情。因为他们现在就是说反华呢要反到底，但是又不敢呢从头到尾全反，毕竟还是有一些利益团体譬如说特朗普上任之前喊出要加关税，美国的进口商就开始疯狂的囤积大陆生产的货品，希望能囤多少是多少，免得关税大棒这个一下来之后他们自己造成损失。美国民众呢现在也发现有这样的现象，所以疯狂的采购，现在能够买多少就是买多少他们也不管是哪边制造的，只要跟他们生活有关的能囤就囤要不然呢关税大棒一下来的时候呢，他们的这个生活成本就会提高。这个就是不知民生疾苦的特朗普做出的决策。他们以为用关税就可以卡死所有的人，抵账的呢是美国是全世界最大的消费市场，殊不知这个最大的消费市场已然改观美国民众现在很多人都是靠着领救济金过活，靠领救济金过活的人，他能够买得起什么样的消费物品呢？顶多就是生活必需用，而生活必需用品大部分都是大陆制造。那大陆制造现在跟美国人的生活呢是息息相关，所以说美国人你可以尽量去反没有关系你也可以指控说华为有后门。现在事实证明华为是没有后门的不像美国制造的芯片装在对讲机上都会爆炸。前一阵子这个对讲机还有这个传呼机爆炸呢，让胡塞武装还有这个真主党损失惨重。现在证明了在叙利亚使用这个对讲机呢也会爆炸。所以谁的东西才是真正具有危险性？美国人他们为什么会说有后门呢？因为他们的美国人制造的手机任何的东西都有后门要不然他们怎么会知道呢因为美国人现在的指控呢就是他们曾经做过。美国人指控的越明白，那表示他们就是这么干的。所以大家只要看美国人的指控就可以知道说他们到底做了哪些事情。我真的也不晓得说吃个大蒜会影响到美国大兵还是说美国大兵呢吃了大陆产的大蒜会变成中国兵。美国人现在就是惊弓之鸟只不过有些是不能说的秘密嘛，毕竟他们的军工产业还有他们军人四处贪污嘛。一个马桶盖要这个1万美金然后呢一个咖啡杯要几千块美金6、7只山羊呢要几百万美金请问美国的军队已经是腐败到这种程度，跟大蒜有几毛钱的关系呢？所以说现在的美国国会议员也真的很天真，他们以为从头反到底就有效，其实他们是活在平行时空，他们还活在美国是世界独强，完全不知道世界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很多事情都已经改变了，
而且呢，美国想重返荣耀，那个已经是不可能的事情，美国再也回不去了。等到他们幡然醒悟的那一天他们才会觉得说，原来他们就是真正无知的那一群人。以上是我的点评，谢谢。